一定给主播留个宝贵的关注。感谢直播间家人们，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生活越过越灿烂，大哥们。对，这我才是正宗的一边一个包啊，它2个包包。像那种黑粉，我跟你说惯的啊，出点用嘛，还是出点力。换我抖音吧，我是大哥。说实话，等会儿我对到你们啊，你们又在那里心头不高兴啊！我不对你们，我心头过不去。你们这些黑粉，给我爬开些啊，爬远一点，有多远滚多远。对，分家了的，坚持到底哥。他一边一个包啊。等一下要带封的，不要慌嘛，大哥啊！先把封包掏出来给你们看一下。他长得好帅嘛，还是好漂亮嘛，我还要亲他。欢迎茵茵，大哥们、方便哥姐们，能不能加个毛泽粉丝灯牌嘛？这边说哥姐们啊，花个1毛钱，加个毛泽粉丝灯牌。哦哟，简直都够不齐了哟！不是双王大哥啊，这个不是双王，欢迎我豪哥。这个好像还要大一点哟。啊，这个好像还要大一点哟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双王哦，它应该不是那个哟。还我1分钟，大哥。我不晓得这个是不是那个一边一个包大哥哟？不知道小伙哥啊，我不晓得这个是不是双王。陈队长，你好好学，向我风雨无畏锅子呀！欢迎我腾冲小马哥。哦哟，反不反打，大哥们？漂不漂亮？虽然下面那一点点有点空啊，但是该说不说，该闹不闹，这碗还是比较漂亮的哟。正宗的一边一个包啊，这个啊2坨，看嘛，大哥些啊2坨。这个是饱满，就拿1.5个嘛。但是饱满只要是10多斤了，不饱满的话。感谢11个送的小心心。给我拿过来。对，要带封的啊，大伙们肯定要带封，这个封子必须要给他先带那么多。哎呀，我这个镜子真的打不直了。网在下面，小伙哥啊，网在下面。感谢1分大哥送的零票，谢我1分大哥。欢迎我星爷过来关啊！我这个人深圳不怕银子钱，大哥啊，有的是有，没有的是，我为什么要承认啊？我为什么要等着你去说我啊？对不对？啊，做人咱们还是要几分讲道理嘛。帮我手机哥哥。
大哥，白色的那个衣服要轻一点啊，黑色的衣服要重一点点。蜂王带蜂王的这个要必须要一柄一柄的拆开，啊，要拆开了才能带，大哥。好的，整这个 OK， 大哥，好的。感谢努力实现梦想，大家关注，谢谢我梦想哥子。有王子，现在王了还不如手带得快一点，到起啊，用这手这样带还快一点点。点点赞赞嘛，家人们一起帮助把这个免费赞赞留起来，好不好？这个不能啊！感谢直播间每位家人们。这个大片小蜜蜂，这个不能留啊。还我5阿哥。现在帽子只想戴那个蜂用上面的蜂啊，大哥，不是说抓这个外面的蜂喽。黄豆肯定也可以啊，黄豆必须也行嘛，对不对？感谢我神秘男神大家关注啊，谢谢我神秘男神哥。多多发财销售，点点赞赞啊，这边所有们。看看里面是不是还有一个？看嘛，没有了里面。它就这2个包，蜂油味大哥。啊，它就这2个包，说实话，好搞笑哦！我都感觉应该是2个蜂王，说不定。等一下，我们回去了好生的研究一下啊，看一下这窝是不是2个蜂王哦。或者是它这个地方啊，有可能它就是说长不开了，它就往旁边打了一点。一个蜂王，一个，从2个分开了的，它是聚在一起的。包怎么用？2个分开的。什么包哦？很多个就大哥。要是什么包哦？蜂包还是什么哟？我没懂清你这个什么意思，大哥啊，这个包是什么个意思？蜂包啊，蜂包拿来可以拿来煮开水啊，煮了之后拿来那个啊洗澡子儿啊，大哥可以拿来洗澡子儿，洗了特别好这个。换个万事顺心，大哥。你说就是这个巢嘛，这个蜂巢。我这儿还有一个，会得行，我这我还没带给你们看，我必须要带一个给你们看，看一下这个个头大哥些。啊，你们看见这个蜂子个头板不板杂嘛？啊，哇不哇塞，就问你们，beautiful beautiful 啊！蜂王它在那个下面，大哥，抓它的话要把它刨开。还我幽默哥子，还我1年幽默哥。直播所有的们啊，没给直播间关注大家们一定要给主播水帽子啊留一个宝贵的关注啊！到时主播现在正在进行户外抓蜂节目，每天都给大家带来精彩的户外抓蜂节目。
换个他山之时候，主播不仅会抓风啊，还会抓鱼，还会钓鳝鱼啊，还会抠鳝鱼，什么都会搞，大哥们。大哥，这个肯定都有作用噻，很多个球大哥。啊，这个老风可以拿来泡8+1。啊，这个风包可以拿来那个，对不对？风油还能吃，风油就是高。